短途航班空姐在机舱一般无需休息，可如果是10几个小时的长距离飞行呢？空乘在机舱如何睡觉呢？是和乘客一样坐椅子上，还是有专门的空间？今天咱们就来聊聊飞机上那些隐藏的休息室。一般来说，国内飞行时长都在几个小时左右，但如果想要跨国旅行或跨洲旅行，比如从国内飞往相隔较远的欧美国家，一趟的总飞行时间就可能达到10个小时以上。比方说，如今全球飞行时长最长的一趟航班，从新加坡飞往纽约的 A350-900ULR 客机，其飞行时长就达到了惊人的19个小时，总里程将近1万英里。也就是说，如果你乘坐这趟航班，就意味着得花将近1天的时间待在飞机上。对普通乘客而言，虽然也很辛苦，一些特殊群体还可能晕机，出现各种状况，但至少有空乘们专业周到的服务，不至于太过劳累。可对于要在飞机上一直保持工作状态的空姐们，情况可就完全不同了。整整19个小时，他们必须时刻保证最好的精神面貌和专业的服务，很难想象中途如果不休息，那得有多疲惫。所以在这种长途飞行航班中工作的空乘人员，其实也是有休息时间的。这种休息机制分为2个类型，一是暂时性的休息，二则是真正意义上的睡觉。毕竟只有保证充足的睡眠，才能以最佳的状态满足乘客的服务需求。那具体如何休息呢？一般来说，当今的民航飞机上都设有空乘专座，前舱2个座位，后舱4个座位。在飞机平稳飞行、不属于服务时间，也没有乘客有问题的情况下，空姐可以暂时坐在自个儿的座位上休息。但这种休息仅限于暂歇，不能打盹儿或者睡觉，否则如果遇到什么突发状况，空乘人员因此无法及时应对，可能就得不偿失了。如果遇到那种长达10几个小时的飞行，空姐是怎么在飞机上睡觉的？如果睡觉的话，不会影响工作吗？飞机时长达到10几个小时的航班，与普通短途航班最大的不同就是空乘人员可以在规定的时间适当睡眠，而这种长途航班上的空姐一般实行2班倒，在早班空姐休息入睡时，晚班便会及时上岗，以保证在飞行过程里不会出现空乘空窗的情况，做到及时服务，保证飞行过程中旅客们的安全。这就是为什么在你乘坐长途洲际航班的时候，会发现早晚2波工作的空姐一般不是同一个人。而说到这里，问题也来了，既然在长途航班上空乘也要休息睡觉，那他们一般睡在哪里呢？毕竟咱在飞机上也没看到特别的休息舱或者床褥什么的呀，难道直接坐在座位上睡觉吗？其实很多飞机上都是有空乘休息室存在的，只是你不容易发现罢了。就拿开篇时提到的空客 A350 民航客机举例，它的机舱里就设有机组人员的专门休息室，建造在机舱上方，与客舱之间有一条狭小的楼梯连接，并设有一扇严密的钥匙密码门，只有空乘及机组人员能在规定时间进入。对一般乘客而言，这道门非常严密，不易发现。而之所以设计如此隐蔽，也是出于对航班、旅客和机组人员的安全考虑。当然，不只是 A350， 其他很多波音和空客的机型也有配备空乘休息室，比如空客比较老的型号 A330 和 A340 客机就有专门的空乘休息室存在，只不过这2个型号的休息室建立在客舱下层，与货舱挨在一起，同样由一道严密的密码门和楼梯所连接。后来空客考虑到机组人员们的舒适度，才在最新型号 A350 上将休息室改为了客舱上层。而在波音飞机上，机组人员休息室也必不可少，777和7872个机型都有配备，分别设置在头等舱及尾部机舱上层。长途飞机一般都配备有专门的空乘休息室，那这个休息室有多大，又设有哪些配套设施呢？其实普遍来讲，不管是哪个型号的飞机，其空乘休息室设计都是比较狭窄的，毕竟一架飞机就那么大，抛开驾驶室、客舱和货舱的范围，留给空乘休息的空间非常有限。但麻雀虽小，五脏俱全，即便空乘休息室的面积不大，空间也比较局促，但总的来说，所具备的功能还是一应俱全的。首先，休息室并不是只有座椅，还有可以睡觉的床铺，而根据不同航空公司的不同要求，休息室的床数也不尽相同，但至少都配备6张床。某些中东土豪航空甚至设有10张床，空间也更宽敞一些。但飞机毕竟是飞机，和房车一样，就算再好也空间有限，因此不同航班虽然床数不同，但床的尺寸一般都差不多，基本在6×2.5英尺左右的大小，和家里酒店的床铺当然不能比，但是还是足以满足一个人正常卧下睡眠的。此外，这个隐蔽的休息室里还不只有床这么简单，在每个床铺之间还都设有挂帘，将2床相隔，在保证空姐们能随时听到指令不耽误工作的情况下，也尽量满足了他们在睡眠时彼此拥有一定的私密空间。
而在每个床铺一旁的墙壁上还配备了专门的置物袋，可以放置一些私人物品及洗漱品等。而两床之间的过道也是精心设计，足以满足一人正常通行，不至于因太过狭窄而绊脚。在突发状况发生时，也便于空乘们迅速反应和行动。另外，在休息室中一般还配备有对讲机以及一个与猫眼类似的装置，让空乘们在休息室里就能及时观察并掌握客舱情况，一有问题能做到及时响应。看到这里，你是否对空乘们的日常工作有了更全面的了解了呢？但仍然要记住，这些空间可只有机组人员能够进入，所以你如果在飞机上发现一个不清楚作用的隐蔽小门，可千万别私自打开，以免因妨碍飞行安全罪被抓进局子。